张小乔，你知道非法持有枪支要判多少年吧？我围你躲了5年了，你又写黄海翔是清楚的。我已经不是江湖上人了。二勇哥，这事儿我给你铲了。敢打小子，敢打小子，揍一个！ 同道中人啊！我要让他们知道，生姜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。怀旧之旅啊，跟我一块去新疆。有残的哇！我不承认。有清白，而你敢伸手入我？ 俺们这种人，迟早会被干掉的。